一年一度的教师节，首先我们要祝天下所有的老师们节日快乐。每年的教师节都会有一个尴尬的话题无法回避，那就是学生给老师送礼的问题。这不，重庆呢有一位网友就在微博当中爆料说，自己的孩子刚上小学，今年500块的教师节红包就送出去了。你看，一年级新生500大洋啊，班主任收得非常顺畅。同时他还说了，不少同事也都为孩子的老师备好了现金和礼物。不过呢，在微博的后面他又骂起了老师，说这样的校风，这样的老师能教出什么学生，想想真是可悲又可笑。送礼者一边骂校风不好，一边又助长这种恶习，叫人怎么说呢？据中国之声央广新闻报道，有超过70%的家长都会表示在教师节给老师准备了礼物，一般呢都是几百元的购物卡。也有那些出手比较阔绰的家长，为了给孩子上个重点班啊，调个好座位啊，当个班干部啊，一送就是上千元的购物卡。而面对家长送礼，很多老师表现出的是无奈，不收吧家长不放心，收了吧感觉无法面对学生，真是进退两难啊。你看，就像这个漫画上所画的这样啊，欢迎填空，你是老师你咋想。哎呀，其实感谢老师是必要的啊，但是我相信在教师节里头，一张贺卡、一束鲜花、一声问候，远比那些贵重的礼品更能够拉近师生的关系。我记得我小时候上学那会儿还特别流行给老师手工做一个什么礼物啊，同学之间还会互相比哪个做得好看。这什么时候就不流行我们这种良好的习惯了呢？我们来看看齐鲁网的文章，题目叫做我们到底该如何对待教师节送礼。表面上看，教师节送礼完全属于道德范畴，但是如果礼物涉及金钱和教育资源的交易，就超出了道德约束范围，不能再把它看成个人的道德自律问题。当动辄数百成千的送和收现象泛滥时，还是需要在法律范畴才能找到更可靠的约束。再来看看红网的文章，题目叫做如何让家长心安理得的不给老师送礼。说明家长不送还是不放心啊。当下教育资源分配不均，城乡差别巨大的前提下，意思打引号，意思意思啊，意思的操作空间还是很大的。真正让家长心安理得的不给老师送礼，关键还在于让家长和学生有更多的选择机会。这个机会来自于教育设施富足，资源分布均衡，那个时候家长就不用操心要不要意思一下，更不用害怕意思不到位了。好，当然我们说的还只是一些不和谐的声音啊，我们不能在教师节这一天打倒一大片，我们还是要祝老师们节日快乐。